41岁壮年男子因持续性咳嗽，经胸部影像学检查确诊胸主动脉扩张合并主动脉瓣关闭不全。经团队全面评估并与患者充分沟通后，最终为患者敲定实施升主动脉和主动脉瓣机械瓣置换术。手术过程顺利，人工瓣膜功能测试符合血流动力要求。我们患者朋友此次就医还是非常幸运的。对于升主动脉扩张此类进展性心血管病变，若未及时干预，可能引发主动脉破裂或急性主动脉夹层等并发症。升主动脉扩张与心脏瓣膜病变早期多呈隐匿性发展，多发于40岁以上人群，定期进行心脏超声及主动脉 CT 检查，并及时干预，能够有效避免病情失控发展。